疫情又开始反弹了，这一期视频呢，来聊一聊最近的经济情况，包括口罩呀、出口呀、人民币、烂尾楼这些问题。第一个风险是最近疫情的反弹，最近封城、半封城状态的城市有不少，是重点2线的，还有1线的。那加总起来，据大摩的测算呢，是占 GDP 的15%，对于大家的收入、对于消费还是一个很大的抑制作用的。好的是，比起3到5月份那一波，确实是比例降低了，然后物流供应链这一块呢，也没有之前那样，就是说进入一个瘫痪的状态。但整体的经济复苏态势还是被动的跟随这个疫情反弹的程度，所以不确定性呢还是巨大的。现在香港是一个试验田，香港似乎是已经在考虑这个11月底解除酒店隔离了。香港现在的国际枢纽地位受到来自新加坡的挑战还是非常大的，所以它的压力不小。如果大家有兴趣，这个之后也可以做一期视频来聊一聊。国内新冠这个口服药的推进呢，也在加速，这些都是值得重点观察的动向还有迹象。第二个风险是外部需求的减弱。周三公布的这个8月份进出口数据全线弱于预期，那8月份的新出口订单指数呢也出现了下跌，有不少企业反映说这个圣诞的订单需求也在变弱，这是海外衰退风险增加，然后这个需求疲软的一个迹象。那8月份中国对美出口也出现了20年5月以来的首次萎缩，那这可能是美国通胀见顶的信号之一。另外，韩国的出口也在面临一个逆风的情况，韩国的半导体出口在8月份出现了这个时隔2年多来的首次下滑，同比减少的幅度超过了30%。8月份的前20天的这个出口数据也开始出现了停滞的迹象，这也是不太妙的信号，因为韩国的出口对于全球的经济波动是特别敏感的先行指标。作为一个外向型的经济体，韩国处于国际供应链的核心地位，出口的产品呢，从资本品、中间品到消费品均有涉及，广泛覆盖到消费、生产还有资源型的经济体，和中美欧日的这个联系也非常的紧密，加上它的出口数据更新也非常的及时，所以过去20多年里面总是能够很精准的预测出全球企业的这个收益前景以及全球需求的强劲与否，所以韩国也被叫为煤矿里的金丝雀，能够准确预警全球经济的危险。韩元今年持续的贬值，也没有能够很好的提振出口，那日元也是同样的。在周三这一天呢，美元指数突破了110，离岸人民币一度来到了6.9969，那破7只有一步之遥了。前2天央行下调了外汇存款准备金率，这也是之前视频里面聊过的预期之内的动作，但是不能完全的缓解短期内贬值的这个压力。第三个风险是房地产，到底谁能够拯救这个烂尾楼呢？周三郑州传出了一份文件，说要准备大概30天，确保这个全市烂尾楼全面复工。政府全力纾困，用好这个保交楼专项的借款，有实力的企业呢要督促尽快复工，然后只是出现这个暂时的流动性困难的企业，就通过纾困基金啊、并购贷的这种方式，由城投果断出手，新老划断，然后先复工后清算。那资不抵债的这个企业呢，就由城投来代减，同时清算房企，而且还要严禁表演式复工、阶段性、象征性的这种复工。这些听起来似乎是好消息。郑州呢也在下定决心摘帽这个烂尾楼之都。不过回到最开始的这个问题，到底谁能拯救烂尾楼？保交楼专项借款2000亿够不够用？当然不够。那这个只能去救好一点的项目。大摩的估算，把现在已经停工的所有的建筑项目这个工程去完工，那额外再增加的这个资金缺口可能就要高达4000到5000亿。纾困基金呢是地方牵手这个资产管理公司，但这些全国性的资产管理公司呢，在这几年的盈利能力是一直在减弱的，坏账损失呢也在逐渐的暴露，半年报都在发这个盈利预警，可见这些白衣骑士呢也只能帮扶一部分比较好的项目。有些地方的城投呢也面临这个经营比较紧张的状况，然后现在是保交楼不保房企的这个思路，对于一部分资产大于负债但是流动性不佳的这个房企来说还是有点难熬的。现在房企的融资基本是靠内债的，但是8月份的这个内债也断崖式下跌，融到的资金不到前7个月均值的1/8。那以目前这个形势来看，对房地产的信心仍没有出现一个很明显的恢复，后期还是需要更多的政策出台，可能才能看到这个触底企稳的迹象。